重点，然后那我们先从基本概念开始。好，什么是心脏病这样？那要知道心脏病的部分，当然你要知道心脏的功能。心脏它的大小大概跟拳头一样大，那大概位在我们胸腔正中央，稍微偏左的地方，大概重量是200-300克这样子。那它做什么用呢？心脏大概就是身体的马达吼，位在这个地方。那它负责把血液送到全身去。红色的这些是动脉。那心脏会把血液从动脉送到全身各个组织，然后再从蓝色的静脉回到心脏去。那回到右心，那经过肺部换气，又变重氧血把二氧化碳排掉之后，再从左心重新出发。所以说，心脏就是我们身体的帮浦，那其实大家对于这一些名词应该会非常有一点混淆啦。很多人说他有心绞痛，或者是说他有冠心病、狭心病，心中夹卡、心肌梗塞。那这些名词到底好像都让人家很搞混，其实这些都是同一种病，那只是说它有一些细微的讲法上的不一样。那我们继续往下看那这个是我们心脏。上面有3条大条的血管，右边有一条右冠状动脉，那么左边有一条左主状动脉，再从它分成2支，一支左回旋支，一支左前降支。通常我们都戏称说心脏这3条是最大条的高速公路。那这3条血管做什么呢？我们身体全身的组织都需要血液循环，那心脏自己也需要血液循环啊。那这3条血管就负责提供心脏它自己的血液循环。那一旦它狭窄呢，就会造成心肌梗塞。比如说，我们如果左前降支这里塞住了，那前面这里黑黑的就变心肌梗塞。我举个例子给大家看，这是一块田地啊，看起来灌溉得很好，所以就是都长得很好，翠绿这样子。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渠道水都饱满，很漂亮这样子。那如果今天渠道塞住，这块田是不是会干涸掉？那心脏是一样的道理啦，心脏的渠道就像这血管这样子，它就这3条大条的，那树状再分支成小条的。那一旦它慢慢开始累积一些脂肪啊，年纪大，血管壁就会慢慢增厚。那万一忽然间这个增厚的这个我们叫内皮破掉了，那这边就会形成血栓，就是让供应跟屁。那我们身体不只是皮肤流血的时候会形成血栓来止血。身体的血管里面这个地方叫内皮，内皮有时候也会破掉，破掉的时候形成血栓，这个血栓会忽然把血管塞住，这样就叫心肌梗塞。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血管畅通的时候，心脏很好的样子。那血管有一点狭窄，常常病人会觉得缺氧、胸闷。那如果真的完全塞死了，就像右下这个图，那个心脏的细胞就要开始慢慢要死掉了。那就会变成一块死肉这样子。那当然要看它塞的位置在哪里，范围大小来决定这一次事件的严重性。那通常血管塞住的病人会有什么症状？我们来看一下。最典型的症状就是胸口这个地方会觉得闷或者是痛。那大部分的病人是一阵一阵的。那有时候因为我们的脑袋对于内脏的疼痛它分辨不像是皮肤的疼痛这么敏感。我们皮肤一旦受伤，在哪里你就知道是哪里。脑袋常常会把它误判成，左边的肩膀还是下巴、牙龈。那左边肩膀背后这一些地方，这个我们叫做传导痛，就是说心脏觉得不舒服的时候，时常这些红起来的地方也跟着不舒服这样子。那它会有一些伴随的症状，除了胸口闷、胸口痛之外，有时候病人会同时合并冒冷汗，或觉得好像濒死，好像快完蛋了。那有的病人会恶心呕吐，或者是会觉得很喘，这些都有。那我们都觉得好像心脏病、好像狭心症都是男生，事实上不见得是这样子。我们来看一张图，这有点搞笑啊，就是其实很多女生也都是会捧心，说不定其实她们当时也是有一些心脏病的状况。那另外就是非典型症状，刚刚我们说的是最典型的，就是说，这样子来很像是心脏病哦，但是事实上，
典型症状，即便是男生大概只有70%，就是用胸痛做主诉。那女生呢，大概只有60%。那女生特别容易用喘，或者是心衰竭也是喘，或者是水肿，还有恶心呕吐。那有的人甚至是上腹痛，看肠胃科看了很久都没有发现，其实原来是心脏的问题。因为心脏下壁跟肚子是很靠近的，下壁如果心肌梗塞的时候，很多病人是感觉是肚子痛，这就是刚刚我们说内脏器官的疼痛，大脑是很难区分的，就是在这里吼。那心肌梗塞之后会怎么样呢？这个就是所谓的并发症。心肌梗塞以后，因为细胞死掉了，所以这些细胞的电位会不稳定，不稳定就会造成心律不整。那最严重的心律不整叫做心室颤动。当发生这种心律不整的时候，心脏它不会正常的跳动，它只会在那边发抖，所以几乎就等于是没有作用。这个时候需要电击，需要急救，这个是心肌梗塞后最严重的并发症之一。那再来，心肌梗塞这个也是最严重的并发症。心脏的肌肉如果死掉，它就会变脆弱，那可能就会破掉。那要看你破的位置，有时候会破在这个左心室跟右心室的中间中隔这里，那病人会一下子很喘、心衰竭，或者是破在贴外面的这一边。这个一旦真的破掉的话，几乎是有立刻的生命危险。那通常这种都是年纪大或者是一次非常严重的心肌梗塞的病人，比较容易发生这么严重的并发症。那这个是最常见的并发症，叫做心衰竭。也就是说，什么病人会容易心衰竭呢？通常都是好几次心肌梗塞的病人，因为他的心脏受伤，如果像刚刚一次很大的、很严重，那可能一次心脏破掉，病人就完蛋了。但是如果是小的，心肌梗塞很多次、就算一次又一次有救活，但是事实上心脏的功能是会越来越差、越来越差。那当身体的这一颗马达越转越没有力气转得动的时候，病人就会觉得很喘，尤其是躺下会更喘。那会觉得消化不良、食欲不好，那疲倦、水肿。最主要是因为心脏担任身体马达这个功能，当它转不动的时候，全身都会积水，就是血液循环转不动，就好像高速公路塞车一样。那躺下来的时候，心脏的负担其实是比较大的，因为静脉回流更多，给心脏更多的血液去工作，那它就要负荷更多的工作，所以很多病人躺下是更喘。那心脏不好的时候，不只是皮肤会水肿，连内脏也会水肿，尤其是消化道，就是肠胃的部分。一旦消化道水肿，病人就会食欲不佳，那吃不好，热量不够，也会容易感到疲倦。那说了这么多，谁比较容易得狭心症？我们来看一下谁是狭心症的高危险群。我们有一个这个也不算新的，大概这10年以内的名词叫新陈代谢症候群，它包括了3个，一个是肥胖，那再来是高血压、高血糖，那还有高血脂，这一些一并称为新陈代谢症候群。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胖胖蒙娜丽莎会怎么样高血压的病人血压高的时候，心脏的负担就大，容易心肌肥厚，那将来容易心脏衰竭。在脑部高血压的病人，脑部的血管会变硬，会变得容易中风。那长期来说，肾脏这种叫小血管病变，高血压对肾脏的冲击，常年下来会让病人容易洗肾。那糖尿病这个不用我说，这个非常严重，我们都说它有3大3小的血管病变。那所谓大血管病变，包括中风，就是脑部的血管；那心肌梗塞，就是心脏刚刚我们说的这3条周边血管。很多病人脚有糖尿病足，受伤的伤口不会好，要截肢，这是3大种血管病变。那另外3小血管病变呢，在视网膜上面有很小的小血管，这也会被糖尿病伤到。那久了可能会出血，或者是视力退化。那再来是肾病变，像这种糖尿病、高血压这种全身性的疾病，一次来
大部分都不会立刻有什么生命危险，但是常年下来，全身都会受到影响。所以，常年糖尿病的人到最后也会容易肾脏坏掉，要洗肾。那再来是神经病变，手跟脚的周边神经会被糖泡到退化掉，那或者是神经的小血管会坏掉，然后没有办法滋养它的神经，手脚就容易麻、末梢冰冷这样子。那再来是高血脂，我们刚刚画的那个血管的图，这一层黄黄厚厚、很恶心的东西，就是大家每天吃进去的那一些坏的油。那这些常年累积越下来，会堆积在身体的血管，那造成血管的阻塞。那怎么办呢？如果说我们血管塞住，那所谓心导管手术，当你血管塞住的时候，我们会放一个气球，还有支架，像这样子把血管撑开，那最后它就会变成像这个样子，再帮你恢复畅通的血管。那这是我们心导管的手术的部分。这个只要从手或属膝部的大血管打针，我们就可以把这样的器械送到心血管来做治疗。那有一些病人他的状况太严重了，就是他可能有好几处病变，或者是他病变的处位置太危险了，做心导管的风险很高。那我们会建议病人开刀。那所谓的冠状动脉绕道手术，它就是利用别的血管，那绕过阻塞的地方，接到它的下游，那一样可以提供新的血液循环。好，那这个当然是比较严重的病人会做到这样。另外有的时候我们会取一些别的地方的静脉来接，这个就是绕道手术。那什么是我们能够处理的呢？比如说性别、老化或遗传，这是我们没有办法改变的。爸爸妈妈把我们生下来就是这样子了，但是我们还可以做什么？我们可以减肥啊，可以在饮食上面少点油、少点盐，然后控制血压、控制血糖、控制血脂肪。那不要抽烟，不要喝太多糖的饮料，这些都是血管的危险因子。左边这3项是不能改变的，但是右边的这一些，我们每一项都可以靠自己的努力去做改变，帮自己多减少一些危险性。那很多人来门诊就问说，医生，我那个好像有验到高血压，我要不要吃药？那事实上是这样子，病人不喜欢吃药，我们也不喜欢一来就开药给病人吃，因为我们都希望病人能过更健康的生活，能不吃药是最好。所以我一定会第一个跟病人说，有没有办法改变你的生活习惯？太重的病人要减肥，吃太重口味的要吃清淡一点。抽烟的是一定要戒烟，有一些病人会说，那我抽少一点可不可以？答案是不可以，就是要完全戒烟。但是当然我们不太可能逼他一下子就改掉，能够进步还是不错。那再来是要做有氧运动，跟多吃高纤的蔬菜跟水果，把这些事情做好，可以降低大概9毫米汞柱的血压的收缩压，还有5毫米汞柱的舒张压，这个效果等于吃一颗降血压的药。所以你看看，如果把这些事情通通做好，等于可以少吃一颗药，这个代价是很好的。那你看，如果我们把肥胖、血脂肪、血糖、血压都拿掉，蒙娜丽莎就可以变回原来漂漂亮亮的样子。那刚刚说的是，如果减肥，有时候血压也改善了，脂肪也改善了，血糖也改善了。有时候病人本来这3种病都有，一口气就3种药都不用吃了，所以这个代价真的是非常的值得去努力。那针对心脏狭心症的病人，除了控制血压、血脂肪、血糖这些，我们特别在心脏科强调有2个药物是我们心脏科最重要的药物，一个是降血脂的药物，降血脂肪的药物它可以让这个血管硬化的斑块稳定，或者是甚至是让它减少。那这个当然可以减少心肌梗塞的危险性。那第二个是阿司匹林，阿司匹林的效果是让这个血栓不会形成，那么你可以大幅度减低病人忽然血管整个塞住造成严重心肌梗塞的危险性。所以这2个是我们针对狭心病最重要的药物。那你会问，如果像健康的生活已经走到一个极限，就是说还是有一些病人啊，他明明就是都有在运动，饮食也很健康，脸也瘦瘦的很漂亮，长得很好看，
可是血糖就是不受控制，或者是吃血脂肪就很高，也有一些病人是就是高血压。那这样子的病人，我就会告诉他，你已经很棒了，但是没有办法，我们真的是需要吃药。那你是宁愿不吃药留在这个状况呢，还是说愿意吃一些药，让自己的身体更健康？我想这个就看每个人自己的判断。那以上希望大家都可以保持好的运动习惯，有好的饮食习惯，都可以吃好睡好。那以上是我的报告，谢谢大家。